大家好，欢迎收看今天的拆弹节目。在这期的拆弹节目里，我为大家拆两个奇趣蛋，这是男孩版的，这个是女孩版的。先来拆一个男孩版的，不知道今天会拆出什么新奇的玩具呢？这是一只足球，接下来组合这只足球，这是一只非常漂亮的五颜六色的足球。这个足球就组合好了。哇，很漂亮呢。接下来再拆一个女孩版的，图片上就是这个拆鸡蛋里的玩具了，这是需要组合的玩具，这原来是一个鸡毛毽子，这里有两条绳子，把绳子从孔里穿过来，这根绳子也同样是从孔里穿过来，要交叉的穿过来，不然它不会固定的。好啦，这根鸡毛毽子就做好了。
小朋友们平时都会提鸡毛卷的吗？提鸡毛卷的是一项体育运动，会帮小朋友锻炼好身体的。这期的参赛节目里，我们拆出了一个足球和一个鸡毛毽子，希望大家热爱运动，锻炼出好身体来。这期的节目就要结束了，希望大家收看我们更多的视频，不要忘记订阅我们，下次见，拜拜。